大家好，我是爱鱼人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 2.6 到 2.7 卡池曝光，全服玩家白嫖120星穹，虚无版冷媒登场，崩铁 2.4 卡池冰毁灭来了，净流星剧情记忆组到来。星穹铁道 2.4 卡池越来越近，云离交秋也即将登场，各位开拓者们的星穹是不是都已经准备好了吗？而说起 2.4 下半卡池的新五星角色交秋，也是很多玩家比较关心的，就后续卡池角色等相关一起来看看吧。交秋作为 2.5 下半卡池登场的新角色，还没上线强度就引起了玩家们的热议。其实整体来看的话，交秋并不算弱，手动开大虚无负面 buff 支配于所有队伍，就页面广泛妥妥的三拐一大数字仙人。不过对专武需求高，即便之前被削弱了100点能量上限，移动一大搭配0+1的黄泉，0+0的交秋便可满分续购，所以说交秋对于黄泉的提升还是不小的，真就是虚无版软梅了，或许成为下一个保值最久的人权卡角色也说不定。而说起后续 2.5 卡池的新五星角色，官方也已经公布分别是飞霄灵沙。就最新的消息来看， 2.6 级后续卡池目前已知的会有四位新角色，分别是阿格莱亚、冰毁灭、罗斯姑母、虚数至时、星期日、虚数同鞋、SP 停云，大概率是量子毁灭。其中星期日和 SP 停云据说有可能在 2.7 入卡池， 2.6 卡池目前没有任何消息，不过毕竟是网传的消息，可信度还是比较难说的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最近星铁官方也发布了一个网页活动，名为星天眼500小生，玩家们通过完成任务便可获得120星穹及部分道具奖励，总的来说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感兴趣的开拓者们倒是可以去看看。 2.4 版本中上下半卡池的安排让人非常关注，如果没有意外，官方即将发布新的例会，我们将看到哪位幸运儿的新角色例会呢？是全新的输出大 C 飞霄，还是流萤的五星队友灵沙？这个答案只能等到明天的揭晓了。新的3月7可以和飞霄一起组队，被称为 2.0 版本中最强的主 C， 希望他不会让玩家们失望。此外，灵沙目前给出的数值使得流萤的价值倍增，想要抽到流萤的玩家们要提前准备好星穹啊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根据一些大佬发布的消息，阿格莱亚这个角色预计将在后续版本中亮相，很有可能是在 3.0 版本中与大家见面。根据网传消息，阿格莱亚是一位冰系的毁灭命途角色，这个角色的外观已经在论坛上曝光，颜值还不错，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去自行查看。据说阿格莱亚最初使用的是净流的仪器和光锥进行测试，有不少玩家认为净流在游戏中的表现不尽如人意，但换个思路来看，如果冰落环境到来，净流可能会终于有机会崭露头角，在玩家们的视线中再次得到认可，希望这一天能早点到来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 2.0 版本的开拓者命途确实让玩家们感到非常强大，与流萤一起组队可以稳居 T0 强度，预测在 3.0 版本中将会引入记忆组命途，这意味着可以和阿格莱亚一起组队，新的团队配置将直接成型。在模拟宇宙中使用记忆命途的确让人非常爽快，看起来在这个版本中冰系角色将会有质的飞跃，不过我们还不清楚风老主什么时候能上线，让我们拭目以待，期待未来的更新和内容。是的，明天官方发布例会将会揭晓飞霄和灵沙谁在上半卡池中登场，对玩家来说非常重要，对于想要抽取其中一位角色的玩家来说，提前规划星穹的使用是很重要的，请密切关注官方的发布，以获取相关信息，并根据自己的喜好和需求进行充分的准备。